菌菊加冰糖，没想到作用这么厉害，解决了很多人的大烦恼，省钱又实用。秋冬正是金桔大量上市的季节，它酸甜可口，深受广大朋友的喜爱。今天就用菌桔搭配冰糖来分享一下农村98岁老人吃了几十年的做法，简单又实用，跟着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首先把买回来的菌桔放入大盆中，加适量水将它打湿，再加1勺食盐，下手抓拌均匀，把它搓洗一下，利用食盐的颗粒感把表皮搓洗干净，顺便把果蒂去掉。全部搓洗干净之后，加入清水，多给它冲洗几遍。洗净后将它控水捞出，放案板上把它切成小块，这样更容易熬出汁水。菌桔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碳水化合物等等，营养价值在柑橘果类中名列前茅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把它装入大盆中，再加入100克冰糖，把它搅拌均匀，腌制半个小时左右，把它腌制入味，腌出水分。腌好的菌桔稍微变软，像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把它倒进汤锅里面熬煮，这里千万要记住，不要用铁锅哟，不然就会破坏菌桔的营养成分。不用加水，全程中小火熬制，很快菌桔里面的水分就被煮出来了。我们时不时的给它搅拌一下，防止菌桔粘底。煮到汤汁变浓稠，我们就要勤翻动。菌桔膏我们熬得越干，储存的时间就越长。把它熬成这种晶莹剔透、粘稠状就可以关火出锅了。趁热把它装进一个干净的容器中，放凉后更浓稠就不好操作。这样一份简单的菌桔膏就做好了。等它放凉后盖上盖子，放冰箱密封保存，就算吃1个月都没问题。想吃的时候舀上1勺，放入碗中，倒入适量的温水冲泡，用勺子搅拌均匀就可以喝啦。口感酸酸甜甜又清爽，老人小孩都能吃。秋冬天气干燥，家里人总时不时的容易清嗓，来那么几下，学会之后赶紧给家人安排上吧。做法简单，作用却一点都不简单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觉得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请帮忙点赞、收藏、转发出去哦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